Hello， 大家好，我是 Louis。 各位，刚才呢，我们台服的官方 YouTube 频道有发布了我们 V263 默选版本的活动内容哦。那今天也一样带大家稍微看一下，究竟公布了哪一些东西。那首先一开始呢，有提到我们梦中的拉契尔恩活动的后续内容哦。首先第一个是我们黄金富豪的面具商店，那这个活动是8月14号才开始哦，所以大家不用紧张。那这个活动呢，也是打怪获取掉落物，那掉落的东西就会有新增这个怪物面具。这个面具呢，它是有分这个日子的哦，星期一二三四五六以及礼拜天有不同的面具。那黄金面具呢，就是可以任选这三种上面这三种面具的其中一个。黄金面具除了打怪可以获得之外呢，活动的封闭商店还有新增黄金面具可以购买，那每天可以买两个。那这个面具是做什么的呢？就是拿来兑换这些奖励的，像雪吉拉可以兑换我们的终极成长密钥，那绿水灵可以换我们的 EXP 交换券，那总共可以兑换30次哦，所以这边呢也有30000个 EXP 点数交换券。那除此之外呢，我们的咕咕宝贝面具可以换我们的灵魂艾尔达哦，那所需的数量都在这边。那气息的部分呢，如果大家有在存碎片的人啊，开新技能的时候一开始会比较缺气息啦，因为气息的上限我们只能20个嘛，那碎片没有上限，所以现在大家碎片存很多了，那到时候再开始升技能的时候比较缺的会是气息啦，所以这个还不错。那当然如果你想要下面这一套那个防毒面具的套装的话呢，就可以三种面具各五个就可以交换到这个套装了。好，那再来下一个，那就是我们的捕梦网的第三季，那这个就是跟现在的活动差不多啦，就是一样进去里面打怪，还有我们这个拉契尔恩晚宴，这个也是打怪时可以获得的这个活动技能，它会帮助你打怪，然后还可以给予你这个大量的经验值。像我们现在的这个打怪的活动技能啊，是天破的那个演唱会嘛，那那个到31号就没了啊，所以31号之后呢就会换我们这个晚宴了。然后那再来我们的这个番茄庆典又做一点小更新，那就是可以兑换的奖励呢，从普通的番茄变成了这个黄金番茄啊，这个是椅子的部分啊。那拳击机本身跟现在的活动是没有太大区别的哦。好，那再来呢，下一个是比较轻松的活动，那就是我们的点名活动，叫做梦境派对。那这个活动呢，只要每天狩猎1000只怪就可以进行签到了。那这个签到的部分呢，当你签完7次之后，因为这个时间还蛮久的嘛，有一个礼拜以上，那点满7次之后呢，你每天进行签到就会变更为获得经验3倍券30分钟。那他们有预告哦，这个活动还有一个隐藏任务哦，跟以下的这个NPC 以及道具是有所相关的。那解完这个隐藏任务之后呢，就可以拿到我们右边这个温暖梦中的拉契尔恩椅子哦。好，那再来呢，就进入到我们默旋 RE 相关的版本活动了。首先我们的默旋呢，有给我们这个外观变更券，那如果你是创新默旋的玩家呢，你会直接套用新的外观，那如果你是旧默旋的玩家呢，你在游戏内呢可以收到以下这些外观以及装备。那这个整形交换券呢、他们说只能给默旋角色使用而已。好，那后面他就有介绍默旋的一些相关技能介绍啊，不过呢相信大家看呢可能会觉得有点复杂，但没关系，到时候我也会去来尝试一下我们这个脚踏车默旋，到时候再研究一下这个默旋要怎么游玩哦。好，那再来下一个是关于默旋 RE 的活动，叫做小小的特训。那这个活动呢是在31号就有了，改版当天就有了，虽然不知道改版当天会几点开机就是了，哎，有海外的改版。那这个活动要做什么呢？这个任务呢有分天跟地，因为默旋嘛就有天跟地这个两个模式嘛，所以它任务也分成两种，地的呢是全角色都可以解的这个任务，那天的话是只能给默旋进行哦。那默旋的任务呢就是要打王了，要挑战的 BOSS 呢有我们的困难暴君、普通史屋、普通戴米安、简单路奇达以及简单威尔。那奖励的部分呢就会对应到右边这个哦，天跟地两种奖励。那中间这个奖励呢就是只要天任意解4个以及地任意解4个就可以拿到右上角这个奖励哦。这个奖励呢有椅子以及碎片150个，那这个呢是可以账号内移动的。那大家要注意的有几个点哦，第一个是这个任务的部分它是按时间开放的哦，它不是第一天就全部开放哦，它是每一个礼拜开放一个阶段，所以呢你真的想要打到简单路西达或简单威尔可以慢慢来慢慢培养是不用着急的。那还有就是呢天的这个任务啊是只能单人通关哦，那还有就是练习模式也有做计算的，所以呢建议大家可以加一个有3满的工会啊，就可以练习模式开启我们的工会技能了。大家要注意哦，练习模式一定要加入工会才可以开工会技能哦。
因为练习模式开的工会技能呢是会对应你那个工会的技能点数的。那没有权限也没关系啦，就是你刚加入24小时内虽然你不能开工会技能，但是练习模式照样还是可以使用的。那大家可能会觉得那个任务有点难，但没关系，我们这次默选 R1 一样有我们的咕咕通行证。那大家记住哦，通行证的惯例就是只能是新创的角色才可以购买。那这次的活动是默选嘛，所以只有新创的默选可以购买我们的咕咕通行证哦。所以如果想过的话，可以来一个咕咕通行证，那把核心练一练，对不对？甚至你可以猛一点，对不对？拼到260六转再去打我们的那些任务，应该也是 OK 的啦。好，那我们这次默选也跟之前林恩一样，没有额外的燃烧活动啊，就只有看你这次的260燃烧还有没有留着。有留着的话呢，就可以给我们的默选做使用。那没有的话呢，就没办法了，只好自己一等一等练。那说到林恩呢，我们这次默选呢，貌似跟林恩一样，也有这个核心宝石返还的活动哦。当初呢，我们换寿司换林恩的时候啊，有这个活动。他会把你现有的幻术师核心给全部分解，并且会增加分解时的这个数量哦。所以简单来讲，就是你最后会拿回更多的核心啊。以我之前幻术师为举例，那个时候呢，我总共给幻术师吃了2000多颗的核心，2200颗吧。那我最后呢，他帮我分解完，我再把他分解的那个碎片全部合回我的核心，总共拿回来是8000多颗，我拿回了4倍的核心量哦，就大概是这种感觉。那这个要怎么做呢？非常简单，你就会把你身上有的核心就全部硬灌给现在的默选，然后把它们全部合成在一起，就能堆多少是多少，因为它最后会帮你分解嘛，所以你就一直练一直练，就算有重复的也没关系，就一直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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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能灌多少核心进去就灌多少。那记住哦，要保持那个状态哦，你不要说灌满了你先把它分解掉哦，你现在分解就是原本的数量啊，你要等改版之后系统帮你自动的分解才会有多这个数量，所以现在就是一直灌核心就对了，能灌多少是多少。那必须要跟各位提一点，就是呢，还是建议等到官方有正式公告有这个返还的活动再去灌核心，因为目前刚才听直播说他们好像是说好像，所以我也不是100%确定一定有这个活动啦，毕竟他没有像上次换寿司一样有直接展示出这个 PPT 嘛，所以建议还是大家看粉丝团有没有公告相关的消息比较保险啦。那我觉得如果各位现在真的想要先开始灌核心的话，就灌那种打怪会拿到的账号内移动的核心就好了，那种可以交易的就不要用了，毕竟呢我们这个分解完啊制作回来的也是账号内移动的，那基本上啊光靠这个账号内移动返还应该就够你用了，那些可以交易的呢你就拿去拍卖卖一卖就好了，就不要用到那些了，除非你真的很缺核心啊。好，各位，那再来下一个又是我们海外的活动了。哎，我真的不知道下礼拜三要维修到几点了，那就是我们工会城奖励终于要优化了。那优化的部分呢，就是我们有新增两个奖励，一个是我们的 AUT， 一个是我们的碎片。那还有我们工会城里面狩猎的怪物经验值呢有大幅度的增加，听官方直播说啊，这个个人研究如果有满等的话呢，在里面打怪的秒经验可以来到7-8亿哦，只能说是非常的夸张。但是还是有个不好的消息，那就是呢你必须要个人研究有开到这个等级你才会拥有这两个奖励，有没有？在工会城奖励目录中新增上面两种道具，这两种，所以你没有开到这一格的人呢是不会有这个奖励的。那这个个人研究在哪里呢？在我们目前个人研究的最下面，没有错，它是全新加开的区域，所以呢你不管怎么样你的路线也得开通到目前的最下面，你才有办法继续往后练。那跟没有玩过工会城的观众说一下哦，这个个人研究的部分呢，我们首先要透过这个 NPC去这个秘密据点里面打5000只怪，打完之后呢我们就可以进行个人研究。那个人研究呢每练一等它要花费的时间是7天，整整7天哦，那你看下这个时间10080分钟，就是整整7天的时间。所以呢以我现在这个进度来看啊，我要点到目前的最下面，光开通哦还不用练满，开通只要2-3等就可以往下开了，光要开通我可能都要花上10-20个礼拜，那如果20个礼拜呢，那也就是要5个月的时间嘛。那甚至你是现在完全没有的人，哦，可能到我这边你也要5个月吧，所以可能开到后面要有这个碎片的时候可能1年以上了吧。那还有就是呢这个工会城这个奖励的部分呢，每周奖励啊东西都是不能穿仓的，所以我是觉得到1年后，如果真的练到1年后才有练到这个地方拿碎片的话，那个时候我还缺吗？
不没关系啊，就加减拿啦，就加减拿，反正不管怎么样，至少我们里面的这个经验值又大量增加嘛。那大家如果觉得去里面打五千只麻烦的话，因为里面不能插轮回嘛，可以使用我们的蒙兽挂机啦。像我的蒙兽是有这个中毒效果的，当然这个挂机效果没有以前那么好，因为里面的血量加厚了嘛。那以我自己本尊阿戴的机体在里面挂一个晚上，大概可以毒个一千多只啦，就还可以接受啊，至少一个礼拜是可以挂满五千只的嘛。所以真的不想练等呢，可以准备一个中毒猛兽在里面挂机。那个人研究的部分呢，都是跟着角色的啦，所以你角色换工会什么的也没关系，你研究的进度是不会不见的。但反过来说，你的分身如果想要拿碎片的话，你的分身就要从头开始解研究，因为研究是跟着角色的。所以通常个人研究的部分都是本尊在解啦。好，那再来就神器的部分，那神器的部分等开了之后啦，再来做详细的介绍啦。不过也很多人做了相关的介绍了，大家可以先去看一下。那下一个活动呢，就是我们的 Nexon 迎来30周年喽，也就是30周年的活动啊。不过其实早就过了30周年了啦，这是我们现在才跟上的一个活动啊。Nexon 30周年活动，哇 ，Nexon 也是非常非常久喽。那这个活动呢，一样31号开始，也是打怪收集道具的活动。那这个活动比较特别一点，它虽然是打怪签到活动，但是不是看你打怪的数量，而是说你要收集到365点的这个点数。那点数呢，就画面上看到这个，每个字母有对应获得的点数，那你要收集满365点就可以进行一次签到了。那签到的同时还会获得365张的 EXP 经验交换券，所以这次活动真的非常非常多的 EXP 点数交换券哦。那到礼拜天的时候呢，你可以提升到两次的签到。对，那这个奖励内容第一个就是有我们的活动披宠哦，所以这个活动披宠基本上快要不间断了，可以持续非常久的时间。那奖励也很多的这个气息可以获得。然后那再来这个是奖励的部分预览。最值得注意的是这个勋章哦，这个勋章有经验 30% 的效果啊，当然啦是有期间限定的，是30天。那除此之外呢，还有这个跑跑卡丁车的这个骑宠选择券，那还有这个纳欧的名牌聊天戒指，好、哦、给你们看一下，我觉得这个车哦非常的酷，非常的好看，还有我们这个纳欧机器人、哦、都是非常不错的，非常值得各位来收藏。那再来下一个呢，是我们的系统优化。系统优化的部分，第一个是我们的每周任务，哎，终于有做了稍微比较良性化的这个改动了，就是当我们快速对话的时候，我们有时候会选到这个大颗的气息嘛，现在新增了一个选项叫做还需要再考虑一下，所以你空白键压到底的人呢、哦、就不会不小心领错了。那再来蒙兽的部分也有做优化，我们的蒙兽卡包一格的最大上限来到了9999啊，终于可以省我们背包的空间了。那下面这个呢，就是洗蒙兽玩家的福音哦。我们现在用蒙兽方块洗蒙兽呢，可以连续使用了，再也不用洗一次点一颗了。那最后呢，就是我们星期天风之谷了、哦。各位直接看右上角，大家最在意的内潜 50%， 这个就是内潜哦，角色潜能就是我们的内潜了，有 50% 的优惠。那现在听说这个拍卖的大型 BOSS 名誉，有关于名誉的这些东西都开始涨价了，是不是？哎呀，没关系，反正呢非常开心可以洗我们的内潜了，而且现在有3个分页嘛，可以好好的洗一波了。好，那再来是我们商城的部分，商城更新了我们的天上气息，那搭配的是我们的宝石图腾，那看到时候抽的人多不多，哎，看有没有机会我们的天上气息稍微降一点、啊、看有没有这个机会咯。那右边是我们新的这个宠物随机箱，那最后呢就是我们的时尚随机箱咯。那时尚随机箱值得一提的就是最右边这一套破布娃娃的这个戒指，好像说也是一个新的动态戒指，上一个动态戒指就是我们那个天使绿水灵的，那这次又有一个新的动态戒指。那最后就是我们的美容美发的部分咯，大家可以自行观看一下，看有没有喜欢的外观。最近有稍微踏入一点点外观的这个世界，我只能说太可怕了。好了，那直播的最后呢，就是我们的风之谷跟我们的一卡通又有这个联名商品咯。那从14号开始呢，我们的7 Open Point 就可以开始预购咯，那实体呢是8月21号开始贩售，所以喜欢的朋友们呢千万不要错过咯。 OK， 那以上呢就是这一次 V263 的版本直播内容咯。那比较期待的当然就是我们的墨玄 RE 改版嘛，那基本的这个精通2还有这个神器啊，到时候改版当天也会再跟大家介绍一下，所以呢希望7月31号就也不求准时开机了好不好，只求不要那么晚，不要太晚开机就好了， OK 吗？好了，那各位我们就7月31号见喽，感谢大家的收看。